喝点水，喝点水，好的快。啊，喝点水啊，喝点水，病才好的快嘞。你给小姨们说，因为啥没更新视频吧？因为啥呢？哎呀，感冒了啊，感冒了啊，发烧了，俺难受。我看不叫咱闺女喝水，也不哭也不闹了，不要喝水咋都中。那只有多喝水，感冒才能好的出哈。叫她睡会儿吧，我看她想睡了，睡醒再喝。几天没有更新视频了，姐妹们。俺闺女前2天发烧了，烧到40多度一下子，哎呦，今个才算好一点，又开始咳嗽了。第一次当妈，我的娘，我也哪经受过这事儿啊！俺闺女烧到40多度了哈，我已经手一摸了，我的天，浑身烫的那样，不知道该咋弄了。然后俺妈就要去打针去的，没有去打，说给她灌肠，她才6、7个月，恁小一点恁没有给她弄，然后光让她吃的那个退烧药，一下3年才退下来。前2天都是反复发烧，今个才算好一点。啊，这开始又咳嗽了。以前我跟你说啊，她刚生下来的时候，我感觉这小孩不就喂喂奶，然后换换尿不湿嘛，那么好带。这来当她一感冒有个病弄啥了，我的天！一出门，前2天俺朋友有事儿，然后出去吃饭去了。俺朋友还说的，他说你搁饭桌子上看着都心都不在焉，整个我的心哈都没给饭桌子上，都给俺闺女上，我都心想了，赶紧吃饭，赶紧走，赶紧吃饭，赶紧走。这个小孩一不舒服，都挂住父母的心了。真是妈妈的心头肉啊！之前从来没有体会到妈妈这2个字责任感恁重过。真的，这一次俺闺女生完病哈，我的天，那个心揪的慌疼。而且睡着觉了，我用那个酒精把她那屋里边的玩具啥东西、床头柜全部给她消消毒杀杀菌，大扫除几个。把盖底再给她塞，多擦2遍，擦的心里边不膈应了，感觉跟回到3年前口罩那时候这种，就是一出门弄个啥东西，再一回来哈就身上膈应了吗？膈应的话就必须得消毒，给咱闺女擦干净。叔呀，你啥给他买这样帽啊你？我想想啊，刚检查出来是个小女孩的时候，然后惊得慌就赶紧买，我的个然后还买了好几身衣裳给她。这可带不着了。她一出生的时候没戴过，没戴忒热了。是的，忒热，我就是给他整理东西，我整出来一个人小帽子。看他妈精神，这还带不着了，光说放着了，给第2胎再带着了。第2天啊，等几年以后吧，我老天爷。几年以后也中啊你，反正留着呗。等个10年8年的再说。10年8年都不管，你这剖腹产3年以后都可以生了，也说呀。看咱儿的表现吧。看儿的表现管中。睡醒了你？刚睡醒。看这啥？哟，看这什么呀，宝贝？不敢看都。微观这不是微观这去了，微一微。来，看这什么呀，宝贝？你我一头了。这2天都已经喂出来阴影了。阴影了，一看见这都是害怕。他别说是为了阴影，他一看见他妈一搁这整理东西，听见声音都是害怕的。一会儿又该受罪了你。害怕了。好了，你好了，最后一口，哎呦。噔，小美孙儿，你看这爷爷都会射的吧，又给你射的了你。高兴了。你露出笑容了。哎呀，俺妹子终于露出来笑容了，爷爷心中一块石头落地了，宝贝儿，哎呦。赖我传达给他了。你别那自责了，我问了，也都说都有这个过程。是的，你这也医生没说，你这都是空气干燥的事儿，空气流失，它不是传染的，咱该得这个病。这一段有这个家庭。我有自身的，我看着俺没事儿，我说的我娘主是我没看好的还，我也害怕也说的。烦死了。好。
乖乖，好好的啊你。哎呀，你看看以后全家人都笑了不是？你来，叫奶奶抱抱吧，宝宝，哎呀，宝宝，俺妮有笑容，全家人都开心了。愧疚了很，小妹子愧疚了很。那俺没事，我没说俺没事健康，真是咱全家人的快乐。没事没事。